对方车辆是压线，然后代驾是没有让右，然后就发生了这一起事故。就是这里擦伤了，然后这个掉了，然后这里全部划伤了。卓先生介绍，事故发生在晚上9:30左右，萧山创世底小区的地下车库里面，对方车辆右后车轮的轮毂有一点剐蹭。交警是认定代驾司机半责，然后对方车的司机也是半责，就是相当于各自承担一半的责任，相当于我的维修费一半是代驾这边出，一半是他自己出，然后他的维修费也是同理。道路交通事故认定书里写着，代驾司机和迈凯伦车主双方负同等责任。现在卓先生的保时捷已经维修好了，总费用是9500元。他说，除去对方交强险承担的费用，他自己垫付了本该由对方车主承担的3790元。代驾这边的保险已经把他们负责的费用已经付掉了，然后现在剩下另一对方车主的，然后对方车主因为他没有商业险，然后我找了他个人，然后他个人现在是拒绝赔付的一个状态，他是把这个事情都混淆在一起，说要要求修他的车，我修我的车这样。卓先生在地下车库绕了一圈，没有看到对方的车。记者联系上了迈凯伦车主姚女士，迈凯伦的定损金额10000出头。是绝对不会不赔付的，首先是这样点，您打181黄金眼，首先你肯定是担心我们不赔付，但是这小姐姐，我是绝对不可能不赔付她，因为没有这个必要，没有多少钱，当时我其实就想把钱转到她，转给她，但是我是咨询了我的师傅，他认为因为他是一个非常专业的人士，他认为在这里面从法律的合法合规上以及那个整体保险公司操作上是可以同时赔付的，就是说他这个操作不存在谁先一定要赔付谁的问题，他中间有个代驾师傅的保险，他没有把钱给我。姚女士觉得应该先等代驾那边对她进行赔付。卓先生说，此前联系过萧山区仲裁委员会协调，不过对方没有出面。您的车现在维修了吗？还没有维修，我在等那个代驾公司的帮我们处理，对不对？那处理完了呢，这个事儿就可以做，对不对？对于我们这边来说，因为这个案件是同时发生，无法管这个车是不是他的，但是这个事情是同时发生，那是不是这件事情的处理也是可以同时处理的呢？我这边不接受说对位赔偿之类的，我是要求就是我这一边的你要赔偿。那您应该去催您的这个代驾师傅早点。他已经给到我了，他的那一部分责任已经给到我了。我的意思是，对我们来说，你应该去催。如果您希望早点拿着这笔钱，你应该去催代驾师傅早点处理我们的事情。如果说我们把这笔钱给到你，是不是意味着我们这边很有可能，如果代驾师傅跑不了，现在就出现了一个闭环，就是你也没有找代驾司机去处理。我们有找他处理，但是他们还没有回复我。当晚，卓先生找的是滴滴代驾。记者通过平台方了解到，承保代驾平台的平安保险完成了对保时捷车损的赔付，对迈凯伦的定损已于14号完成，车主尚未去维修，平台正协助推进处理。卓先生后来反馈，收到了平安保险的回复，他同意等保险公司赔付姚女士后，再去找姚女士对自己的车进行赔付。188黄金眼记者报道。